过去七天，比特币从11000美元涨到18000，又跌回13000，现在16600，好不刺激。很多激动情绪来自于大家对比特币登陆期货市场的期待。忍者为你解答7个最关键的问题。12月10日，芝加哥期权交易所上线了第一个比特币期货商品 XBT。12月18日，芝加哥商品交易所也将推出比特币期货服务。明年，纳斯达克和东京证交所都有计划推出比特币期货交易服务。不过最近，韩国政府已经取缔了正在筹备中的2个比特币期货产品。2017年，比特币价格从900美元上涨到了16000，目前市值2800亿，背后是大量的散户涌入，持有超过1个比特币的账户不到总数的3%。最大的比特币钱包应用 Coinbase 的用户也从年初的550万增长到了11月底的1300万。很多散户赚了钱，但是机构投资人因为公司章程的限制或没有人开发票，不知道如何记账、报税等问题，无法直接投资虚拟货币，看得眼红，于是就产生了专为他们服务的比特币期货合同。机构可以沿用炒黄豆和玉米期货的工作方式来投资虚拟货币。期货其实对比特币来说是有天然功用的，和种玉米的农民一样，挖比特币的矿工希望知道下个月、下下个月挖出来的币能卖多少钱。在期货市场上，如果先卖掉未来的收成，是个能为矿工们降低风险的好东西。其实，在线期货市场从2011年就存在了，主要服务矿主，不过它不受美国政府的监管和法律保护，因此机构投资人无法进入。现在推出的比特币期货都采取现金交割，也就是说，合同到期时没有比特币转手，只有等值的美金交换。对于只想投机而不想 hold 住比特币的人来说，是完美的。比特币期货最大的意义是让机构投资人可以通过比特币的价格上涨或下跌赚钱，而且投资金额不必受到比特币市值的限制，未来期货合同涉及的资金总量很可能超过比特币本身。期货的另一个意义是投资人可以看涨也可以看跌，之前有很多机构投资人在媒体上 diss 比特币是大泡沫，现在是他们用钱来证明自己观点的时候了。现在只有芝加哥期权交易所有比特币期货上线，交易代码是 XBT， 每周一到五24小时交易。CBOE 提供未来4周和未来3个月交割的比特币期货合同，合同单位是10美金，投资人需要通过有资质的券商购买，并向券商咨询最低的交易数量。12月18日，芝加哥商品交易所也会推出比特币期货，可是单位合同是5个比特币，按现在的价格算差不多要10万美金，所以对一般散户没有什么意义。2018年1月到期的比特币合同现在已上涨了20%，报价18500美金，比现货市场高出10%左右。可是成交量很小，明年3月的几乎还没有任何成交。比特币期货是为了机构炒作诞生的金融衍生品，和比特币以及区块链技术本身想创造的脱离传统政府和金融系统的新大陆是没有什么关系的事情，但是它可能意味着政府和金融市场对虚拟货币是一种先统战，不行再打压的态度。感谢收看忍者 ATM 逆向思维的理财短视频，我们每周一晚上推送，欢迎在微博、微信、头条或者 YouTube 上搜索并关注忍者 ATM。